各位网友是第三组，那我们组员有郑敦德、王世威、蔡如宇、卢玉书、刘学忠，还有曾俊祥。那我们报告主题是 The New CEO Activist。那为什么会有出现 CEO Activism 这个活动？因为往往 CEO 不会去针对像是种族、性取向之类比较具有争议性的公众议题去进行表态。可是近年来，许多高阶企业主管，尤其是美国高阶企业主，开始对这类与他们公司舆论有关的政治和社会议题去发表他们自己的意见。那所以作者去探讨说，为什么这些主管会有这些CEO Activism 的行为，这些行为是否能够真的改变政府的政策以及大众舆论？那同时，作者也提供 CEO 一个在这个目前政治极端化时代下的一些周转选择。好，那首先作者归纳出五个 CEO 出来表态的原因。那第一个可能是因为基于他们的企业价值观。那例子的话，就是像美国银行的CEO 故意很看 PayPal 的 CEO Dan Schulman， 他们的这两家公司是注重多元的，他们的价值观跟主张是多元。那他们所在公司所在的州 ，PayPal 南亚州有歧视性跨性别者的一个法律，是规定说，当你在使用公共厕所的时候，你必须照你出生证明上的性别去选择使用男厕或女厕。那因为这项规定和他们的企业价值观有所冲突，所以这两个 CEO 分别对这项议题进行抗议。那第二个则是有更崇高的使命目的。那基本上，就如同我们其实在课堂分享到的说，就是现在企业不能只注重股东权益，然后注重个利害关系的利益，那这就是有比较高的使命价值。那第三个则是出于个人信任。那文章里的举例只是说，Hobby Lobby 的创办人就是反对那个。基于自己的宗教信仰去反对，奥巴马法案、奥巴马健保法案当中，就是要去雇主要去负担员工的健保的部分药物。那转看到现在经济比较近的例子，就像是火箭队总经理支持那个自由权，那他就对于香港的议题去做表态，这样子。那第四个则是他们要讨好千禧世代，那就是根据。KRC 研究公司和万国博伟公关公司的研究，他们发现说，千禧世代相当注重 C， 他们认为 CEO 有义务要去对政治和社会的议题去做表态。那同时，这些 CEO 们所做的表态也会成为他们在购买商品上的一个重要考量。也就是说，如果 CEO 能够成功讨好这些千禧世代，可以增加他们公司的销量。那最后一个则是多强动机。那多强动机简单来讲就是。他们表态原因是基于多个前面所叙述到的四个动机这样子。那以 GE 的前 CEO 来说的话，他认为 CEO 代表的是全体公司以及其员工，那 CEO 有义务要去针对员工所坚持的理念以及企业所坚持的价值去的某些事物上面去做一些表态。OK， 那 CEO 在实务上有哪些去推行这些实际？行为的战略呢？那在过去的话，他们可能会利用像是游说啊，或者是政治献金等等。不过到现在，就社群媒体新生的时代，他们主要会用两种方法，第一种是提高意识，那第二种是利用经济力量。那首先，我们先针对提高意识来做介绍。那提高意识的方面的话，简单来说就是他们会透过公开声明，然后在媒体或者是社群媒体上发声。来争取大众对 CEO 所关注的议题上面的支持以及关注，然后顺势的去推行他们想支持的法案或者是立场。那举例来说，就是高盛公司的执行长和百健公司的执行长，因为那个印第安纳州有一项法案，就是宗教自由法案，有侵害到 LGBTQ 的权利，他们就是。对此，在媒体上面去公开去批判。那除此之外，在某些情况下，这些 CEO 们也会促成一个合作组织，然后来提升大众的意识。那比如说，像是在2015年联合国在巴黎要进行气候变迁前并签订之前，有14家的大型食品公司的 CEO 们联署，并且公布一封公开信，呼吁政府领导人来
制定一个对环境友善的强力协定。好，那第二个做法，战略做法就是用经济力量。那简单来说，就是用经济手段方式来向政府施压，迫使他们放弃或者是修改现存的法案。那在台湾的例子来说，就是过去郭董常讲，不排除出手台湾这种做法。那在美国的例子的话，他们可能会采取的手段像是转移商业活动的据点。那例如说 ，NCAA 的会长 Mark Emmer， 因为他反对印第安纳州的宗教自由恢复法案侵害到 LGBTQ 的宗教自由，所以他们觉得他宣称说他要把他们的总部从这个州搬到其他地方去，来尝试去遏制。而印第安纳州去调整这个法案。那第二个他们可能会采取的做法就是停止企业的业务扩张。那就以 Angie List 的执行长 Bill Oster 的话，他是讲说他们打算也是因为反对这项法案，所以有计去也是宣称说有计划停止在该州的投资业务扩张计划，然后来尝试遏制当地政府调整的作为。那最后可能会做的事情就是资助政治或者是行动团体。那以 Lyft 为例的话 ，Lyft 的 CEO 反对川普的移民禁令。那他们的做法是说，他们透过向捐赠$100,000给挑战这项禁令的公民组织，也就是公民自由联盟，然后来阻止或改变政府的行为。所以部分是在讲，执行长的执行主义、行动主义的那个潜在风险与报酬。那潜在风险有前面两项，一项是它可能会导致执行长遭指责为虚伪，因为会被认为是执行长是利用这舆论的热度来创造自己个人或者是企业的讨论度或曝光度。那第二个潜在风险是在即使今日。社群媒体风行的状况下，保持沉默可能会相对于比较容易被认为是在做暗中支持，像是甲骨文的执行长之前没有发表声明，然后被认为是暗中支持的一个事件这样。然后可能潜在报酬是，他可能会提高企业领导人的声誉或者是威信，像文中有说，企业领导人的威信是建立在他的员工或者是。那员工或者是外部的管理客户会认为说，一个具有威信的企业领导人，他是会针对特定的事件进行深度的分析及调查，然后并且做出决断。那所以如果一个企业领导人对于特定的议题发表进行深度调查，然后发表适当言论的话，不仅会提升自己的声誉跟威信，还可能潜在的影响企业获得内在或外在的一些利益目的。那接下来是解释投资极端化例子。那极端化例子主要是在说明一个企业在企业执行长在发表特定声明的时候，必须考虑到他的顾客组成的顾客的政治组成，像是苹果公司的顾客，他公开谴责让人们可以拒绝对女性伴侣提供服务的立法，便是对于社会相对于社会保守主义的共和党而言，他的支持度就锐减30%，民主党就增加了21%。那至于星巴克的 NBA 被查杀的部分，他要求在咖啡公司在纸上写下人权主义种族团结，并促进种族交流。在共和党部分也被减了26%，民主党增加16%。那麦当劳的事件立法提高最低工资，相对于前面两个事件，主要是比较受比较多人支持，所以他在民主党民主比较多的一个事件出来。那接下来请运输继续说。大家该谈什么？拯救一下我的分数啊！我这样的稿就讲快点。那所以呢 ，CEO 在刚了解了行动主义中，那他应该要怎么决策？那这本书提供了五种策略。第一种就是对很多议题要表态，那何时表态，如何表态，内部操作，然后预测反应跟衡量结果。那对很多议题表态呢，这其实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呢，其实 CEO 他其实可以跟他的高管讨论一下哪些议题对他们来说是比较重要的。那尤其现在是一个政治比较极端化的情形嘛，像是。如果赶时间之后，我立即随便举，像是陈水扁的特色，那国民党一定可以说关他死，那民进党说他没罪，所以一定要两极化，所以你在下令判断的时候，你一定要确定你在两边的立场会得到的反应是什么。那何时表态呢？就是你
你要决定在立法前就表态，还是你要在立法后才改变？那结果应该就是你在立法前改变的可能性会远远高过你要扭转现在已经有的法律。那再还有你表态的时间，因为假设你是第一个对这个议题表态的话，那大家对你的关注度就会比较高。那比较高的话，大家的炮火就会指向你，那你的压力可能比较大。但是相对你就会得到比较高的关注度。那再就是如何表态，就如前面讲到，你可以一个人直身表态，那你也可以用联署的方式串联几个基友，那大家一起就是电串联的方式，然后一起出去。那这样子批评你的人的话，他也不能针对个人啊，大家要抬头了哦，不要笑哦，我感觉。好，那内部操作代表你们内部的相关的炮火一样一致。那像是假设韩国人说你要去探讨挖石油，那国民党就说对挖石油，你不能说不能挖石油啦，会是失败的，所以你的内部炮火要一致。那再来就是预测反应，就是你一定会有跟你意见相左的嘛，那你要想到你要怎么回应他，跟你要怎么应对他们。那衡量结果就是你这个行为到底有没有对这个社会造成改变，民调有没有改变，政策有没有改变，或者是媒体的风向有没有改变。很快好，那大家对于企业来说的话，会希望企业最主要是以经济的事务为主，而不是社会企业那个社会的问题呢，这就差不多了。那这三个，这个是他就是反对同婚，那这个就是彼得，他就是支持大麻合法化，这个干道不是干道夫，这个是保罗他是干嘛的？他是干嘛的？啊？他支持政府那个应对那个环境措施，就是对，就是这样。好，那这样的话，这好，那所以呢 ，CEO 这个行为呢，到底对社会有没有，舆论有没有造成影响？那我们就举 RFRA 来讲。那我们给那个受测者两个情况，一个是告诉他们说这个法律可能会歧视同性恋，那另一个是有这些 CEO 跟这些政治人物他们公开反对。那我们原本的支持度是 50%， 那经过这两个情况都会下降到 40%， 但我们其实没有办法知道 CEO 的好，那我们直接到结论了。好，结论就是穷则独善其身，达则兼善天下，所以这个时代已经是你要发表声音的时候，所以 CEO 应该就是发表，那表态才是正确策略。好，谢谢大家。好，谢谢第三组的报告。谁可以帮我们分享一下，说你觉得刚才第三组的报告当中有什么地方是你觉得这方面做的还不错，我们可以再考虑把它学习过来的？有没有任何这样子的地方？还是你们觉得第三组报得很惨，所以都没有可以学习的地方？来，我来看一下找谁哦。第一个被点到的廷豪在哪边？谁？苏廷豪。有没有任何的地方你觉得第三组表现还不错的？内容很丰富。为什么觉得内容很丰富？什么样的情形之下会让你觉得他报告的内容很丰富，而不是都是在就是扯一些有的没有的？举了很多例子，所以你觉得是个好事情 ，good 好。还有谁可以分享一下？那时间不够的时候，还是有尽力的，硬着头皮把它撑完。OK， 好，谢谢。因为他们这里有翻译一些英文，然后让我们在看的时候可以更直接去了解一下。我以为你要告诉我说这组报的很差，是因为他以为我们听不懂英文，刻意把它翻成中文。他不知道我们常常中山的气研的学生英文一定都很好。我本来以为你会这样讲的。因为我们要理解英文还是需要一些时间。这样子。OK， 好，谢谢。那有没有任何的地方是你们觉得第三组这边如果调整一下变得更好的？时间控制，也许多两次的排练的话可以达成这个问题。OK， 所以你觉得可能排练可以帮他解决这个问题？好，还有什么方法可能可以帮助我们去强化我们简报可能的时间控制，帮助我们比较不会超时或者讲不完，或者讲一下就讲完的？有没有其他各种的可能性？我觉得就是他们来准备的时候可以先设定。哪一个才是他们想要表达的重点？像最后预书改开场呈现的是这个论文的研究的数据跟最后结论的部分的话，或许如果这个是重点的话，他们可以把重心摆在这前面的前沿那些，或许就比例可以减少。对啊，而且前面学弟跟也节奏比较慢，那或许减少这个比例的话，在他们的报告写文章会好很多。所以等于说要掌握他们报告想要表达的真正重点，对，然后做个比较好的时间分配。对你呢？多排练几次吧，在前一两天就是多练习一下。好，那我好奇一下了，
为什么到第三位同学报告的时候，大家的脸突然都醒过来了？语调不一样，还有讲话的态度。讲得快，你就会注意吗？其实不是，是因为他觉得他表现出来，就是他对自己讲的东西很有自信，而且他觉得是有趣的。哦吼。他当然也会感染我们啊。是。他的语调比较大声，比较有自信，我们就会想要听。但如果他的语调是就念过去，我们也觉得哦，就挺过去，也不会想要去。OK， 好。那我问一下报告的同学，你们在报告的时候有没有注意台下在干什么？台下都在干嘛？还是你们都没有看他们在干嘛？有的人是同志听的，哎，有的死了看啊。那你看到他们那时候的时候，看他们的反应的时候，你的心里面的感受是什么？我那时候还在赶时间。根本没有时间感受。那你旁边在看的同学呢？你们看到那样情况之下，你们的感受是什么？勇敢的讲出来没有关系。啊？你会想调整你讲话的方式？还有没有别的感受？会不会觉得随便讲讲就算了，反正你也没在听，只是讲给我听的而已？好，其实那个东西想让各位逐渐去训练出来一个事情，是来自于说是你们可能要想办法，特别是以后万一上班的时候，万一要跟别人做简报的时候，你们要想办法去尽量吸引听众的一个注意力的这个部分。那再来一点，其实是台下同学们的工作的事情是，他们是你的同学，所以至少给他们一点面子，不要那么快就把它晾在那个地方。因为像有的人只是开始报告而已，他只是并没有讲得很抑扬顿挫，但你们好像很快从头到尾就把它忽略晾在那个地方，其实他报的还不错呢。好。